我女朋友身本可以变高。欸，你有事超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是微波食品的单元。今天大家看到我准备这么多吃的是为什么呢？哦，因为我觉得在过年的时间呢，我找了非常多间的 Seven， 台北、新竹、苗栗、台中的，我只要有路过我就进去看一下，就是没有看到300多块的豪华微波便当啊。这个呢真的是非常遗憾，所以我为了满足过年没吃到的遗憾呢，我决定在228这一天准备了。全部加起来300多块的便当，大家看开头应该就看到这样320几块啊，唉，怎么感觉花费越来越高呢？好，那今天呢，其实我比较意外的是，其实我今天原本预设的是不是要吃这个，我原本想说要买个100多块的便当，但是我刚刚看了一下，欸，最近新进的新产品全都压在99块啊。那今天这个主要的便当呢，就是这个往吉祥宴木曜四超丸，算了吧，宫保鸡丁饭秘制宫保酱汁腌制腿肉99块。这个呢，我刚刚看到的时候我蛮有兴趣的哦，所以我才想说，欸，吃看看好了，毕竟这是跟木曜四超丸合作的。那刚刚在拿去微波的时候，我就觉得，欸，怎么这么香？而且它名字叫蒜了吧，它里面真的很多蒜头，而且我现在一打开就是蒜头的味道，大家可以简单看一下，这白白的东西全都是蒜片，哦，这个吃完嘴巴一定超臭的。那第二样东西呢，就是这个麻辣猪皮啦，这个其实我很久之前就很想买，这个东西呢晚上吃基本上隔天就会肿得跟猪头皮一样，感觉非常的咸，隔天一定会水肿，哦，那我脸本来就很圆了，再吃这个哦更圆。再来呢，肚泥鲜蔬蛋沙拉，我们豪华又要摄取均衡的一餐呢，蔬菜是必不可避的，这个要60块啊各位，两坨马铃薯泥还有一些蔬菜60块，这还不是最贵的，刚刚还有一个89块，那个我实在买不下去。最后呢，这个奶油双馅泡芙啦，那为什么要买这个泡芙呢？因为可以凑超过300块。没有啦，最近在看肌肉魔法史哦，看了就很想吃泡芙，所以就买了，但是真的有点贵，一颗要59块。那我们事不宜迟，我们就先来吃我们的饭还有猪皮。 OK， 这个饭的那个蒜味真的很香哦，第一餐这么豪华，不知道会不会天打雷劈，啊，劈死你这个小王八蛋。它这个调味配方跟以往有点不太一样，我想是不是那蒜味特别重关系。它的鸡肉吃起来很嫩，蛮好吃的。如果你可以接受蒜头的话，我相信你们可能会喜欢。讨厌蒜头的人当然就不能吃了。然后它的辣椒只是点缀，我认为它没有到很辣。而且我里面好像不只是要蒜头，它好像有那种花生碎块的感觉。我已经很久没吃到一个微波食品，一吃就觉得亮钻。那我们来吃点猪皮，这个刚刚就油味，哎呦。大家看一下这颜色，哦，我们先吃一点，先吃一点。哦，这个东西人家俗称的下酒菜啦，这个我们先吃这样就好。那我们来配饭吃，哦，这个直接吃应该是蛮重口味的。这个猪皮呢，吃下去你还没有咬合上的时候，它就有一个很重的花椒跟茴香的味道。这个真的是蛮适合当下酒菜，哦，这个应该真的要独立吃啊，它这个很有咬劲，真的很咸。我刚才吃了好几块猪皮，我现在咬到我的嘴巴有点酸，这根本在训练咀嚼肌啊！哦，吃完了，但那猪皮还在嚼，有点加太多了。我们应该餐前吃才对啊，蔬菜有助于消化。60元啊，各位！其实我从以前到现在，我就不能理解什么沙拉这种东东呢，感觉成本比较低，但是它就是可以卖的比较贵。那这个沙拉呢，我本身是没有拿酱的哦，因为我吃沙拉其实不太喜欢加酱。我以前的同学要减肥，都会买 Seven 的沙拉哦。那我以前大学的时候呢，也有尝试过哦，我坚持了一阵子，那是一段蛮长的时间，大概2天。靠这种饮食减肥的真的是神，我没有办法。不过都是菜，好像少了点什么，我们还是加一点猪皮吧。这样这道沙拉看起来颜色就丰富多了，这样子这个就不会食之无味了哈。然后这个猪皮呢，拿叉子是有点难叉。我觉得你们今天看到这部片呢，应该是精简很多的版本，因为我拍到现在已经23分钟了。23分钟里面呢，大概有1/3的时间都在嚼这个猪皮。我觉得这个猪皮呢，有一个很好用的方式哦，就是你如果要跟朋友聊天要谈事情，你觉得那个朋友很机车的话呢，你就买一包猪皮，
一边吃一边聊。他保证咬这个猪皮呢，咬到他不知道要讲什么哦，他光是咬这个猪皮就饱了。这个猪皮呢，我吃到是有点恼羞了。刚刚的猪皮放在饭上面热热的，它吃起来软一点；它放在沙拉冰冰的，吃起来更硬，脸部有种快抽筋的感觉。哎呀，各位，经过剪接魔法，我们又过了三分钟。剪这部片呢，我以为花很多钱已经是一个点了，没想到这个猪皮才是最后大魔王。最后大魔王结束之后呢，当然是 bonus time 啦，我们一定要奖励一下自己。我这么厉害哦，把这个猪皮都吃完了，草莓双线泡芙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压轴好戏啊。欸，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吃泡芙哦。只是小时候有一段时间非常非常爱吃，然后以前的星光三月里面哦有卖冰淇淋泡芙，我小时候只要路过就会吵着要吃这个东西。是以前吃那个冰淇淋泡芙，它是中间锯开塞冰淇淋，这种类型的都是从屁从这个下面的孔灌进去。嗯，那个皮软掉啊，因为我刚刚吃那个吃太久，它这个冰冰的感觉都已经快退掉了，然后皮也有点水分湿湿的，所以它没有脆皮的感觉。那如果冰起来的话，可能还有一点。那我之前买过他们家的一般的那种鲜奶油的啊，那草莓的是第一次买，因为刚只剩草莓的，我是觉得蛮好吃的。Seven 跟全家的泡芙比起来的话，全家的比较好吃 ，Seven 的比较腻，我觉得啊。嗯，OK， 各位，简单做个总结，木曜丝超万联名的赞，好，这个我绝对会再买一次。这真的不是捧家懒趴，这真的很好吃。沙拉哦，有时候没事想到会去买，也 OK。泡芙，我平常都是鲜奶油的，那今天是破例买草莓的，但没意外，我以后还是买鲜奶油的。那这个口味因人而异啦。最重要的就是猪皮，这个我跟朋友一起吃没问题，你自己一个买来吃哦，我讲的不夸张，你们可以试试看，你残忍把它吃完，我保证你咀嚼肌会发达。如果你们想训练咀嚼肌的话啊，买这猪皮准没有错，而且你这个猪皮千万不要热，你要吃冷的。好，那这是大成本大制作。那最后呢，还是觉得很遗憾，没有吃到豪华微波食便当，但我们自己做的这个也是非常豪华，而且我保证我选的这个套餐呢，绝对吃得饱，不止吃得饱，你的咀嚼肌还会变得发达。好，那下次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拍，那喜欢频道，不要忘记喜欢分享订阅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